Hello， 你们好，我是 MC 暴龙。那么接下来呢，把这样一首歌呢，名字叫做《纹身》啊，送给有纹身的朋友。希望你们能够喜欢这首歌呢。是柯震恶的一首歌啊。然后我也喊一下，希望你们能够喜欢吧。这东西是他妈让人上瘾的疼。有人为了故事，有人为了爱情，有人为了道义，有人说它是你唯一可以带进坟墓的东西，而我就为了什么。来吧，纹身。我扛在了身，对身体不留情分，我不记得那青春曾经走出哪个校门。我说了狠话，出口伤了我的老爸，水门那一刹那我看见妈妈哭了。我不入了社会，我不是自所是对，索性来个干脆就纹他一个满背。我爱一个人曾让我爱到分神，我为他关了心门，用疼痛证明单纯。这是一种上瘾的痛，敲碎你的美梦，上了烟，在此刻无法回天。当青龙飞在我肩，我横行这个人间。我气坏了父母，我背上下山虎，莫能方你来赌，我的狠你清楚。他的关公开眼，杀气腾腾的脸，打打杀杀在所难免，敢问江湖多远。佛在我心口，路才能好走，曾经让我混得社会，从此都不离手。若观音能在你心了，而不是在你身，江湖问路不问心了，信仰能值几斤。可你礼仪不够，他的本若优秀，中岛红衣伏魔咒，谁是社会领袖。或许一个情字他让你背一辈子，一个人的名字你傻得用身去撕。谁不闻这道理，谁不讲求义气，满口狗屁这道理，说不是为了 money。好了，打这样一首歌呢，叫做《纹身》啊，送给喜欢收听神曲的朋友们。我的 YY 直播间23363，感谢你们的收听，三。